美墨加签署新版自贸协定，汽车关税措施即刻生效。美加墨三国元首于周五在阿根廷共同签署美墨加协议。USMCA 美国总统川普、加拿大总理杜鲁道和墨西哥总统尼耶托周五在阿根廷签署了美墨加协议。USMCA 特朗普在签字仪式时宣称，这可能是有史以来最伟大的贸易协议，三国都将受益于这笔交易。杜鲁道也借此向川普表示，两人需要继续一起努力取消钢铝关税。11月30日周五，这是现任墨西哥总统涅托任期的最后一天，值此节点修订版 NAFTA 北美自由贸易协定。USMCA The United States-MEXICO-CANADA Agreement 美墨加三国协议终于签署。据彭博社报道，在 G20 峰会间隙，美加墨三国领导人特朗普、特鲁多和涅托已经签署授权书，授权签署新的贸易协议，来更新1994年的 NAFTA。 在领导人峰会过后，美加墨三国部长立即签署新版协议。赞助商链接，赞助商链接上述媒体称，尽管协议的绝大多数内容仍需三国议员批准才能生效，但签署后将有包括汽车关税在内的部分保护措施即刻生效。此外，考虑到 NAFTA 目前仍旧有效，因此现在还有一些不确定性存在，首当其冲的就是钢铝关税问题。稍早特朗普表示期待与国会在 USMCA 上合作，不认为协议通过国会存在很大问题。他还认为 USMCA 将帮助阻止汽车行业的就业岗位流向海外，并拿回已经流失的就业岗位。特鲁多则称新协议确保了加拿大经济的稳定，消除了经济出现严重不确定性的风险。 NAFTA 改头换面，摇身一变为 USMCA 后，新协议有效期变成了16年，每6年重谈一次，任何一方不得撕毁。赞助商链接，赞助商链接，加拿大方面放松了对美国乳制品交易的限制，同意取消 Class 7的乳品定价协议，并将向美国开放约 3.5% 的乳品市场份额。与此同时，加拿大政府也准备向受影响的奶农提供补偿。在汽车关税上，加拿大和墨西哥获得了美国的基本豁免。如果美国实施针对汽车的232国家安全关税， USMCA 附加条款允许加拿大每年免关税出口乘用车至美国，但出口限额在260万辆以内。据路透社消息， USMCA 将保留特朗普落实对进口汽车加征 25% 关税威胁的能力，与此同时使从加拿大和墨西哥进口的乘用车、皮卡和汽车零件基本上豁免缴纳关税。若特朗普加征汽车关税，墨西哥将获得每年1080亿美元汽车零件豁免缴税配额，加拿大将获得324亿美元配额。赞助商链接，赞助商链接，这两个配额均远高于两国现有产量水平，为两国出口提供了增长空间。